萧朝德被革职永不叙用，就是因为没拦住赵白石，贝勒爷找了个因头就把他给查办了。萧朝德还是二品大员，他贝勒爷说办就办了。像你我这等贱民，如果惹恼了贝勒爷，只怕连命都保不住。不能再让胡咏梅一意孤行，坏了贝勒爷经营了这么多年的局面。 可她是咏梅，我不能这么对她。可是贝勒爷会怎么对你？将来贝勒爷又会怎样对她？展坤，难道我就没有别的选择吗？为了活下去，你我付出了怎样的代价？难道你现在要为了一个女人连活都不想活了？ 不，活着才是最重要的。那我们就别无选择。可是跟他在一起，我活得更有滋味。那是因为他还不知道你的真实身份。如果他知道了，那种滋味一定是你不愿意承受的。 15天之内，能不能凑够20万两银子？应该可以。嗯，那就好。老板，你要点什么？哎，先生，你要干什么？哎，先生，你不能进啊，先生。哎，先生，不能进。先生，哎，大小姐。 胡小姐，我有话要单独跟你说。先下去吧。我刚要出门，有什么话，等我从陕西布政司回来再说吧。听完我的话，你就不会出门了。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麻烦你回去转告杜老板，机器织布局的股份，我认定了。 我要说的是三兽帮。胡管家，你先出去。你什么意思？三兽帮被招安以后。 官府在三兽帮的老巢里找到许多证物，其中有一封写给牛寿娃的信。信中指明，泾阳吴家东院家产万贯，同时还指明吴家东院大当家周莹的行动路线。只要你规规矩矩的，我能保证，这封信永远不见天日。 但如果你要跟贝勒爷对着干，那我就没有办法了。你威胁我？我是在提醒你，一个千金大小姐跟土匪有那些个瓜葛往来，旁人知道了会有怎样的结果？ 你和三兽帮不也是朋友吗？如果我被官府抓了，你也跑不掉。谁能证明？就凭你一张嘴啊！啊，没事没事，涂点药就好了。扎坤，你怎么搞的？对不起，老板。哎呀，真不巧，一个字儿都还没写，手就烫伤了。
那扎坤也是个不识字的。没事，我来写。你。 这一切都是你们设计好的，我真傻，我还以为你们是在帮我呢。我们确实是在帮你啊，胡小姐，你最好领情。 这一切，他知道吗？你觉得呢？滚！你给我滚！